今天我们第一次出远门了，二叔也是第一次坐飞机哦，还要担心那时候。赶紧走，走。小安，先办理登机牌啊。第一次坐飞机很紧张啊，我们现在还在办那个托运呢。来了，过安检了哦。过完安检就等待上飞机就行了啊。好激动哦！这么大的飞机有没有见过？活了40几岁，第一次上飞机哦，以前都紧张的飞机了。来登机喽！上飞机了哦！姐好漂亮哦！准备起飞了哦！好。运动完吃午饭了不？要不然到那里就饿昏了。来，干杯！留着。我们现在到北京了，有点冷了，我们下一站乌鲁木齐冰糕。Go！又准备登机了不？这一趟加起来9个小时哦。我们现在还在天上飞啊，太无聊了，又没有网络，手机又不能玩，就11点发生集结伞了，坐的腰酸背痛完了，也快到了。飞了9个小时，总算到新疆了。阿达西，我们来喽 ！Go！带二叔来新疆的第一站赛里木湖，出来！哇，太漂亮了！如果你没来，你真的太火了！耶！新疆第2站喀纳斯，刚刚了。运动完，新疆的第3站喀纳斯月亮湾，漂不漂亮？现在我们位于甘纳斯湖哦，你看，看到这个学校一般都能住那边，等一下我们要去河中间干一怪哦。南方小土豆终于看到雪喽！运动完打雪战的来了不？运动完吃雪的来了不？哇！好甜呀！很有美丽的味道。耶！运动完，我们来新疆，你看吃到很多新疆的特色菜，然后跟新疆的朋友看看我们新疆的棍包，来干一杯！他们这边还不要动不了了，挑战，干，打嘞！